大家好，欢迎收看由药材财经台为大家直播的股市直击，我是小兰。我们今天很高兴请来了药材证券的事务总监郭思智郭老师来到为我们分析一下港股今天的情况。郭老师您好。你好。好了，我们先来看一下港股最新的情况了。那么今天港股开跌之后走势是比较反复啊，恒指呢最新是报在22400点，那么是下跌了199点，跌幅有0.9%。另外国企指数呢现在是报在10322点，是下跌了114点，跌幅有1.1%啊。那么昨天美股是下跌了，道指是结束了7年涨的这样一个势头了。那早上内地是又公布了这个 CPI 以及 PPI 的一个数据，都不是太过的理想。那么港股连升两天之后出现一个回吐也是比较正常啊。那么恒指最近也几天也是受制在这个22800点的左右的一个位置，很难找到一个突破口。那么五中全会也是在月底即将会召开了，那么市场是憧憬着陆续会有一些政策会出台来到刺激这个经济，那么市场投资气氛其实是蛮不错的啊。那郭老师啊，请问就是说对后市短期是不是还是维持一个比较正面的一个看法呢？那么对于就是说港股有没有一个在突破空间还大不大呢？首先我们看看其实这两天股市的有一点点的回吐其实很正常的，不要忘记从那个9月29号的低位20368点开启的上升，在短短8个交易天之内，恒指已经在10月9号高见22807点，就等于说已经上升了2439点，在一个大幅度反弹之后有一个正常的整固消化，其实我觉得是需要的。当然现在就首先要看50天平均移动线的支持，大概在22300点左右水平。可以这样说，要是恒指在这个回调当中不会跌穿那个50天线的话，就等于说整个反弹的高位很大机会还是在后面。因为10月份到目前为止才不过是月中，还有很多个交易天，这个月剩下的交易天要是没有太不合估计的坏的那个消息出现的话，我想恒指还是有机会出现更高的指数的。从很简单的技术走势已经看到了，经过2439点的反弹，要是股市出现500到600点的那个回调，其实很正常的。可是从那个22807点的回调到目前为止，恒指就是不肯跌穿那个50天线，等于说22300点左右水平已经有一个支持了。这个等于说明就是整个股市还是有一个往上走的机会。当然要是跌穿50天线不是代表整个股市会出现大跌，只是代表股市会有比较明显的回调。从那个技术上来看，十月份的走势是先低而后高，低位是2号的21130点，高位当然是暂时是9号的22807点，这个1677点的波幅还是比较少。而且有一点大家留意， A 股虽然说今天有一点点的反复，可是总的来说上证指数是抓着3300点这个高台的，而且中央政府也有不少的政策在不断的推出来，所以香港股市在整固过后还是有机会再往上走的，只是成交金额到目前为止大市的成交金额还是相对来说比较低，像现在只不过都是600多亿。要是股市要突破22807点，要挑战更高的指数，成交金额不可能还是在600、700、800亿这个水平的。我们先看50天线的支持，还要看看日市的资金到底是怎么样。要是有超过1000、1100、1200亿的话，这个往上走的走势是可以比较可靠的。可是要是说600、700、800亿的话，我想有波幅没升幅，有反弹而没有大升的。先我们看看50天线的支持，再看看成交金额到底能不能够配合。短期之内我觉得整固过后股市的确是有一个机会再往上走，不过先说明这个不是什么大的升了，只是一个反弹而已。
好的，那反弹的势头还是有的哈，但是还是要看这个成交金额能不能配合了。好了，我们再关注一下一些重点的一些板块了。那么今天大势回调向下，但是其中有一个板块就是中资的一些电讯股是逆势上涨的，虽然现在升幅是有所收窄啊，特别是这个中电信和中联通都是涨幅还是蛮好的。那么早前是有报道指出，这个中国三大电视商是合资的中国铁塔公司呢，是有获得这个中国国信控股的一个入股，那么多家大行也是对此是纷纷的唱好啊。那么对于这三家电讯股您看好吗？有没有哪一支是比较偏好的好的呢？说真的，电信的板块我不敢看得太淡，当然又是说在往前走，在进一步往前推的，你问我的我还是比较看好中移动。说真的，中移动在三只股票当中呢，它的估值是最低的，市盈率差不多11到12倍，而且那个利息也差不多接近40。最重要就是中移动有8亿多个用户，现在差不多有2亿3千到2亿4千万的用户是在用那个四G的了，所以未来的赚钱的能力其实最强的还是中移动。不过当然，要是中电信跟联通合并起来的话，跟中移动相对来说就可能会有一些竞争了。可是说真的，到最后中移动最大的我想还是不会改变的了。一个是90多块钱的股票，一只联通是10块钱左右股份，一只是3块多4块钱的股份。在一般的散户来说，很多人都会有一个想法，我买10000股那个中移动，那个资金我可以买那个728中电信差不多20多万股了，要是相对联通来说也可以买10000股，就等于说资金投放在中移动恐怕赚钱的那个幅度不会太大，因为第一中移动的股价走得比较慢嘛。相对来说我买中电信，譬如来说我买进去是3.8毛半到3.9，买20万股，现在算起来已经可以赚5万块钱了，所以很多人都会从这方面去想。不过要是说一些大型的资金经理，他们就会选择中移动，毕竟它在恒生指数成分里面占的比重是第三只大，它差不多7.82%。股市不前，当然没办法。要是股市再往上推的话，像一些重磅的蓝筹，譬如来说汇丰、腾讯、中移动跟那个友邦，都会成为资金追逐的对象的。好的，我们感谢郭老师做出的详尽分析。请问郭老师，您刚才所涉及的股票和资产有持有吗？没有的。好的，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节再见。